身手无寸铁的妇人近距离开枪，面对表明身份的记者，照样拿警棍痛殴，还一边爆粗口。为了驱赶反送中示威群众，港警拿着长枪出动，催泪弹和布袋弹纷纷出笼，一步一步把人群逼退。The other journalists are right there. Go! Wait, Paul, on in. Okay. Don't push. We're getting our things. We're getting our things. We're going. The other journalists, our team are right there. 不只针对抗议群众，面对报道反送中行动的外国媒体，港警一样没在客气，完全不听记者解释，直接大声怒斥，还想动手推人。 一名法国记者亲眼目睹警察朝人群和记者开枪，忍不住怒飙。 听见记者对荷枪实弹的警察大骂，港警显然有些错愕，过了好一阵子才反应过来，没想到法国记者丝毫不畏惧。 香港警察使用的布袋弹主要用来防暴和镇压群众，里头以布袋包裹千纱，虽然不会致命，但近距离被打到还是会造成肌肉撕裂，打中眼睛也会失明。这些破坏社会安宁、罔顾法纪的暴动行为，是任何文明法治社会 都不能够容忍的。好清晰，这些已经不是和平集会，而是公然有组织地发动暴动。手中只有雨伞抵御催泪弹和胡椒水的是简单的口罩和护目镜。香港人守护民主的这场绝望之战，唯一的强力武器恐怕只剩下意志力。林郑月娥却无视于人民的无助，到底谁才是暴力的一方？不止现场媒体，全世界都看得一清二楚。三立新闻独立报道。